们留不住时光，但能不能将幸福永远留存在空间之中呢？只身北上打拼，身为空服人员的屋主希望将50多年的老屋进行改造，让父母可以常常北上，随时都能重温天伦之乐。善于依使用者需求破解空间难题的叶怀安设计师，去除壁癌及防潮处理后，重新规划动线，克服原来高低落差的问题。客厅与实木地板搭配浅木色纹化石，铺陈出质感与舒适，以穿透的楼梯设计引入更多自然光源。二楼主卧空间以屋主喜爱的蓝色为基调，床边卧榻成为屋主儿时温馨回忆，是一家人能好好聊天的空间。而屋主在长途飞行后，在蓝色马赛克砖环绕的舒适浴缸好好泡个澡，桑拿让人大叹回家真好。三楼小新房以日式风格规划，落地窗外是特意为父母保留的小阳台，加上匠人手做榻榻米，让习惯乡村好景的他们在都市也有一个悠闲居所。叶怀安设计师以思维思维为空间留下时光变化的可能性，同时也为亲密互动的一家人充分规划了互动区，让过去、现在、未来的家都充满欢笑声。